欢迎来到古先生实验室，感谢你的订阅。今天古先生带来《陈情令之现代军警》第256集。当年行走的中央空调。金光瑶轻笑出声：怎么，杨洋这是羡慕老大和蓝忘机感情好吗？你和你家小哥哥也不差啊，走哪里都粘在一起，比502胶水粘的还牢固。薛洋也不甘示弱：阿瑶你别说我，你和聂明珏还不是一样，你歪的不行。聂明珏，改明你去买一套性感的女装，阿瑶穿，保证让你欲罢不能。薛洋的话还没有说完，就被快不过来的金光瑶死死捂住了嘴。闭嘴，再说我弄死你，让你和你家小哥哥阴阳两隔，信不信？薛洋直愣愣的看着金光瑶，用力点点头。金光瑶这才将手从薛洋嘴上放了下来。阿瑶，我保证绝对不说，看在我们生死一场的份上，你就原谅我吧。金光瑶并没有理会薛洋，眼睛落在办公椅上莫言和蓝忘机的身上。都是受过训练的人，江澄怎么可能看不出蓝忘机失落的情绪，也明白魏无羡是在安慰蓝忘机。是，除了蓝忘机，想当初你看谁可都是一脸冷漠，要不是我们俩一直都熟，在军区的时候也要受你那冰冷眼神的洗礼，那时候你可是微爆了。薛洋接过相片，不由回想起以前在军区部队的时光。老大，我记得那时候我刚看到你的时候，你那眼神真的是吓人，大夏天只要被你看一眼，我整个人都如同掉进冰窟窿里一样，冷得打哆嗦。阿瑶你是不是也深感同受？金光瑶轻轻点了点头，确实，那会儿看见阿成天天同你在一起，我心底里佩服他，居然没有被你给冻死。魏无羡一脸我明白了的表情，看着金光瑶和薛洋，所以杨，你那时候才会有事没事的就惹我瞪你，是不是有其他什么目的？薛洋尴尬的摸了摸头，那不是实在是热的难受吗？只要你一瞪我，我可以舒服上1-2个小时。金光瑶同情的看了一眼薛洋，杨，其实我一直没告诉你，不但你舒服，我们其实脱了你的服也很舒服，哈哈。薛洋郁闷的看向江澄，阿成，是这样吗？江澄毫不客气的点点头，是的，阿瑶说的一点都没错，不然你以为就温宁那个小身板，怎么可能扛得住夏天烈日灼烧，都是脱了你的福。魏无羡翻了翻白眼，所以你们那时候总是故意怂恿杨和我作对，就是因为把我当成可移动的中央空调。江澄一脸你能奈我何欠揍的表情，看向魏无羡，是的，你说的一点都没错，因为你，我们在特种部队训练的时候，可谓是走到哪里凉快到哪里，贼爽，是不是阿瑶？金光瑶浅浅的酒窝微微出现的嘴角边似的，多亏了老大和杨，老大果然全身上下都是我们值得拥有的宝贝，阿瑶能荣幸同老大你一个队，真是阿瑶上辈子积德了。魏无羡被金光瑶夸的嘴角忍不住抽了抽，你是积了德，我感觉可能上辈子杨，阿瑶你俩可能是被我害死的，这辈子找我来报仇。江澄乐了魏无羡，按你这么说，上辈子你的死还和我有关了，不然为啥子我总被你坑？魏无羡伸手无意碰了碰鼻子，可能，也许是，我估计我的死就是不是你直接下手的，可能也和你脱不了关系。刑侦大队4人有些傻眼了，你都是什么情况了？怎么就聊到上辈子了？魏无羡一脸无奈。薛洋看着相片里的自己，老大，其实你那时候真的是微爆了，连那些嗜血的毒贩头子看了你都偷偷摸冷汗，可想而知你存在杀伤力。魏无羡一脸自恋的摸了摸自己的脸，原来我杀伤力这么大啊。金光瑶想起当初魏无羡死的时候，他们破获几起案子的事，老大，你杀伤力是真的很大，我记得你死了以后，我们攻破了几个贩毒组织，人家居然给你安置了一个牌位，每天给你上香供奉。魏无羡有些傻眼了，还有这事，他们不是恨我恨得要死吗？怎么还会供奉我？薛洋嘿嘿直笑，人家供奉你不求别的，只求一件事情。莫言很是好奇什么事情，薛洋笑的那叫一个猥琐，人家供奉你主要是怕你在地下没钱，闹着要回来，他们给你供奉
你在下面过得衣食无忧，也就不想回来了。魏无羡听了薛洋的话，人感觉整个的都不好了，瞎扯他们这事，二哥哥不是还在上面吗？我怎么可能不回来？我不回来，我家二哥哥可不要孤独终老。再说不回来，这世间岂不又少了我魏少的绝世容颜？虽然我杀伤力很大，我还是得回来。江澄看着魏无羡那一脸我是帅哥我怕谁的表情，终是没忍不住出言打击。当然，这一切只是出现在你二哥哥不在的时候。你二哥哥在的时候，莫言你是手不能提肩不能抗，我真不知道你是怎么做到的。魏无羡窝在蓝忘机怀里蹭了蹭，嘟着嘴说，二哥哥，你别听江澄他们瞎说，我是一个柔弱的男子，需要蓝队长的保护。江澄翻着白眼，嘴角抽搐，莫言别搞得好像别人没有人保护似的，你要不要脸？魏无羡继续窝在蓝忘机怀里撒娇道，师妹，我的脸我家二哥哥都给我保管的好好的，所以你不用担心你会捡到，倒是你脸皮那么厚，都不担心没脸了。江澄气得眼里冒火，莫言你真是够了，死给！魏无羡不怒反笑，得了吧，阿成，你好意思说我吗？搞得好像你不是一样。江澄瞅了瞅蓝曦臣，又瞅了瞅自己，呵呵，抱歉，一时激动忘记了。魏无羡计上心头，兄长，看来阿成怨念很深啊，你是不是没有把阿成伺候好，还是没有喂饱啊？都忘记自己是有夫君的人了。蓝曦臣伸手搂过江澄，婉莹，你是在怪唤没有让婉莹记住唤吗？江澄一听蓝曦臣的话，就知道大事不好，没，你听错了，别听莫言瞎扯，没有的事。魏无羡怎么会放过自己坑自己的江澄？阿成，你是觉得兄长耳背，还是觉得我们耳背？江澄瞪了魏无羡一眼，闭嘴，你不说话，没人把你当哑巴。魏无羡回敬江澄一眼，可是你知道我的，我不说话我会难过。蓝忘机轻轻拍了拍魏无羡的后背，魏婴，你想说就说，别难过了。魏无羡用力点了点头，听二哥哥的。薛洋、金光瑶、聂明珏、小星辰四人永远不会错过看戏的，那眼神仿佛在说你们继续，我们是空气，不用管我们。江澄郁闷的看向蓝忘机，蓝忘机你就惯着他吧，迟早把他惯得上房揭瓦。蓝忘机将头埋在魏无羡的肩上，不劳江队长忧心，你还是担心你自己吧。蓝忘机的话提醒了江澄，江澄抬头看着蓝曦臣，曦臣，蓝曦臣一脸温和的笑意，看不出来有什么不对。婉莹，怎么了？